back home. Know that you're coming back home. Know that you're coming back home in the morning. I know that you're coming back home. 我现在看起来好黑哦。大家好，今天是星期天，然后准备来泡一个这个红莓的茶。最近发觉这个真的很好喝。今天想分享一下我的日常妆容，就是没有出门的时候都化了什么妆。刚好今天擦了一个口红，不然我没擦口红看起来快要死掉一样。我的口红是 Dior 的这个200，妆前乳是这个 Bobbi Brown 的橘子面霜，这个真的很好用，它真的让你的底妆非常的服帖。好，再来我的防晒是这个是2合1，就是有那个校正肤色，我是选紫色的，然后我觉得这个很好用，兰芝的。好，再来呢是那个底妆，我的粉底液是用这个兰蔻的这个粉底液，然后我的色号好像选黑了，这个色号是 PO01，然后我应该我不知道我选太黑了，然后但是这个真的很好用，所以我还是偶尔会用一下。我应该要选最白的，因为我不太确定哪一个是最白的，所以我就看小红书上面，然后呢我就买了这个颜色，好像是粉的第2个白，我应该买第1白的。看真的有点黑。现在这样看着手机画，真的很，我不知道我自己到底有没有涂匀。再来呢是遮瑕，我这条是 NARS 的这个色号是 Velina， 对，会放在这个黑眼圈的地方，然后这里长了一个痘痘。R7 的这个刷子。再来蜜粉，蜜粉是这个 Armani 的，这个真的很好用，会打在这个额头，然后鼻子、下巴跟刚刚遮瑕的地方，脸颊就不会再用，因为我脸颊已经很干了。再来眉毛，我的眉笔是这个 Benefit 的眉笔。这个是定型眉毛的。好，然后呢，我就不会涂眼影，因为在家我就不会再涂眼影。可是我会画睫毛跟眼线，然后我的眼线笔是这个 Innisfree 的咖啡色，会比较日常一点点，因为黑色看起来就太凶了，我觉得，所以咖啡色我比较喜欢。眼线，再来是睫毛，睫毛膏是这个
睫毛膏。然后我夹睫毛的是用那个资生堂的睫毛夹，但是我觉得 MUJI 的也很好用，但是我现在不见了。白色那个小的很好用。我这个色号是01，也是深棕色的，觉得很日常，而且真的很好看。真的很难。画好了那个睫毛膏，可以看一下。再来呢是，我把这个拿掉。再来是腮红，我的腮红是那个这个 Charlotte Tilbury。其实我没有固定的腮红，我只是今天想用这个。我的这个色号是Pillow Talk， 这个真的超美。想再需要一个镜子，可能鼻子这边也画一点呢。好，这就是我的日常妆。现在是几点啊？现在应该已经1点半，我还没吃午餐。我要继续看我的 Money Heist 了，拜拜。等一下再见，等一下吃午餐再拍，拜。永远都搞超乱。录这个书，加点酱油吗？好。大家现在刚吃完午饭，然后一样在看那个 Money Heist。对，好的。然后明天要上学，所以我应该等一下会再看一下有什么功课要做之类的。Hello， 大家，现在是5点55分。然后那个，我刚看到一半，突然想到我明天要考试，所以我就爬起来，然后要复习 social。对，跟大家分享一首我最近找到的歌，我觉得很好听，叫做Daydream， 它是韩文，但是我觉得很好听，你可以去听听看。对 ，OK。然后我想要去复习了，晚餐见。哎，我想要点一个蜡烛。拜拜。刚撞到，看一下刚刚拿的包裹。刚刚回家后就换了衣服，因为发现外面超热。好，反正我现在来开这个。这是我在一个卖韩国彩妆的那个店买的，会放它的 IG 在这边。好。这是一个发油，对，好像是因为我头发比较干一点，因为我有漂过嘛，所以我想说买买看这个发油看好不好。然后还买了一个这个气垫，我不太确定这个要怎么念。它这个有分，就是比较持久一点点，跟比较保湿的。我买的是保湿的，色号是 Valina 最白的，它的壳很美，你看。不要一直拍到我，真的很美。它好像自己装蕊芯的样子。哦，它已经有。它是这个，然后还有再附一个补充的蕊芯。这个壳真的很美耶。好，如果好用再跟大家分享，明天可以用，然后就可以马上跟你们讲。然后这个是倩碧的。
这是倩碧的水池场，然后它好像我忘了是什么特价，然后好像这样2个加起来好像1000多块，2000而已，就很便宜，所以我就也买了。这是2个50ml 的，好像是有什么活动之类的。这样我没有买过水池场，因为听说很好用，所以我就买了。OK， 今天的开箱到这边，我真的要去复习了，拜拜。大家现在11点多，快12点，我准备要睡了。对，明天要上课，我会继续拍，大概再拍个2天吧，2、3天。OK， 明天见，拜拜。You'll find barium, actually, when you do the crisscross method, the 2 plus goes down to, what is it, to 137.33. 大家早安，今天我差不多是今天，我现在差不多上第2节课，然后等一下我第3节课要考试，所以我应该会等到中午的时候才会再拍，去吃午饭这样。对，哦，今天用的那个气垫，我觉得很好，我很喜欢。对，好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等一下见。Hello， 大家，刚上完课，然后我感觉很无聊，所以我就把我所有的我之前的 YouTube 影片全部看了一次。然后我等一下可能会去写一个功课之类的。然后晚一点我想要整理我的化妆品，因为我觉得太乱了，所以我想说整理一下，然后可以顺便拍给你们看我整理完长什么样子。这样，好，那我先去写功课，拜拜。大家早安，今天是星期2，然后刚刚已经上了2节课，现在在上第3节课数学。然后今天最轻松的一天，因为我今天下午不用上课。对，大概就这样。午餐再拍。That's 3x. And we have a -2 and a +1 here, so that's -1. Right, and of course you can do the same thing with subtraction. Okay, so you can have something like this.
Hello 大家，反正这个影片就差不多到这边结束了，然后希望你们会喜欢，然后要记得按赞跟订阅，拜拜。